好，艾比，那平常哪边比较不舒服？我之前是因为肩膀就是上班族，然后所以就常常有点五十肩的状况，就举不起来。可是这已经好很多，因为有去铂金堂。然后再来就是因为髋关节久坐，跟我其实蛮喜欢坐地板的，所以就是会比较容易侧边紧绷。OK， 有没有做什么动作会特别不舒服？不然这样讲很像是很赞美大家，但是因为我去铂金堂蛮密集的，所以我最近状况真的蛮好的。对，这是说真的啦，只要是真的听师傅的话，好好认真处理，都会进步很多。